有没有看到当我用中文写完 prompt 的时候呢，瞬间就变成英文了。在一些生图工具也是一样，当我写完中文的 prompt 之后呢，瞬间就可以转换成英文或者是其他的语言。这是什么魔法呢？今天的影片就要来揭晓免费又好用的 AI 翻译工具，使用的情境非常的多。Hello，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的单元是 AI 工作术的第2集。之前呢，在 AI09 的影片中 ，Miko 跟大家分享了奇标科技 AI 工作术书籍中的3个实用的范例哦，获得了很不错的回应，也在单元里面送出了5本书籍。这一集呢，我们一样要感谢奇标科技的赞助哦，再度要赠送出5本 AI 工作术的书籍给同学们。想要学习多元 AI 工具应用的同学们，把握这一次抽书的机会哦。抽书的活动呢 ，Miko 会放在影片的最后，同学们要看完影片再来参加抽奖哦。今天要来介绍奇标 AI 工作术这本书籍里面的第6个单元，翻译 AI 工具。Miko 实际使用过之后呢，发现今天要介绍的这个工具真的是太佛心了。免费的版本就能够满足大多平常需要翻译的需求。Miko 目前所使用的也是免费的版本哦，所以呢，就以免费的版本列出以下几个使用情境来跟同学们介绍。第一个呢是网页双语对照翻译，让我们在外语网站呢，或者是一些外语的软体工具里面呢，都可以进行双语对照翻译哦。再来第2个呢是滑鼠悬停翻译哦，也就是呢不需要整篇文章都进行翻译，只针对有需要的地方呢再进行翻译哦。第3个呢是影片双语字幕翻译哦，这个对于我们在看 YouTube 影片呢非常的有帮助哦。有了这个双语字幕翻译，让我们可以扩及到更多的外语影片哦。在 YouTube 的国外影片上面呢，如果我们要进行中文翻译的话呢，是会翻译错误的。所以有了双语字幕翻译工具之后呢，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了。再来第4个呢是文本翻译哦，可以让我们呢针对一份文件使用多种翻译服务来比较结果，同学们就可以从中选择比较适合的翻译服务了。再来第5个呢是字幕翻译哦，如果你的影片有需要制作到双语字幕的话，这个字幕翻译呢也是免费的功能哦。再来第6个呢是 PDF 翻译哦，你的 PDF 文件如果想要制作多国语言的版本，一份中文的文件想要生成日文、韩文、英文等等的版本呢，这个 PDF 翻译就很有帮助咯。再来呢，输入框增强功能呢，就是 Miko 在一开始示范给同学看的哦。我们在输入好中文之后呢，不用再刻意到 Google 翻译呢去翻译成英文再贴回来，我们很快速的就可以从中文在原地直接翻译成英文了。所以这个输入框增强翻译的功能呢，等一下 Miko 再跟同学们介绍。再来第8个网页快照呢，不知道同学们有没有常常需要针对网页上面呢去做一个长截图的功能呢？通常我们在网页上面要截图，可能就是截好几块，然后再进行拼贴哦。那有了这个网页快照的功能呢，就可以立马解决这个问题。我们只要一键就可以把整个网页不管有多长，直接就把它截取出来了。真的是好方便哦。最后会跟同学们介绍如何安装哦。今天影片里面所提到的功能呢，完全都是免费的，所以我们就赶快开始今天的影片咯。今天要来跟同学们介绍的主角呢是沉浸式翻译哦。沉浸式翻译呢是一款非常强大的 AI 翻译工具，在网页上面可以看到呢，免费的版本就有支援即时翻译哦，还有 PDF 翻译、电子书翻译跟字幕翻译哦。目前支援的浏览器也非常多，我们常用的 Edge、Chrome、Firefox 跟 Safari 都有提供哦。而且呢，在手机端也可以使用，支援了 iOS 以及 Android 系统，那 iPad 也可以安装使用哦。好，那今天 Miko 要跟大家介绍的使用情境呢，非常的多，那我们就先从第一个开始。第一个要来跟同学们介绍的是网页双语对照翻译哦。我们在荧幕上面看到的是一个日文的网页哦，那同学们如果边想学日文边想知道中文的翻译的话呢，当你安装了沉浸式翻译之后，你在上方会有一个这个翻译的功能哦，进来之后呢，
左边这个地方是它自动侦测的语言哦，右边呢是你的目标语言，你希望它翻译成什么？那我们在右侧这个下拉选单里面可以看到，它支援的语言呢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多。好，那我们就选择繁体中文，然后再来呢，翻译服务这个地方呢也有10几种的翻译服务哦。那我们最常看到的 Google 翻译、并翻译，还有下面这些如果有写开通会员才可以使用的，那这些我们目前就没有办法使用哦。同学们如果对于翻译呢有比较高的需求的话呢，你在使用过之后、体验过之后呢，你再考虑要不要升级会员哦。目前免费版能够使用的是 Google 跟 Bing 这些哦，我们就先使用 Google 翻译来试试看哦。好了之后呢，我们只要点按这个翻译。点了翻译的按钮，它就会开始进行翻译哦。那这里就是双语对照，上面保持原本的日语，下面这个地方就是翻译过的繁体中文。好，那我们大概可以看一下呢，这里它翻译的是 Canvas 是一个与 ChatGPT 连接用于专案建立和编码的新界面哦。那我们再来尝试改成并翻译试试看。我们再从沉浸式翻译的功能进来，然后翻译服务我们选并。好，进来之后呢，这个地方它用的这个括弧的符号就不太一样了。这里它翻译的是 Canvas 是一个与 ChatGPT 一起进行哦。刚刚我们看到 Google 是连接哦，所以有一点点的不一样。同学们就可以比较，然后选择你想要的翻译服务了。再来呢，我们也可以使用右边的这个悬浮功能哦，在这里是非常的方便，你可以随意的移动它的位置，出现绿色打勾就代表它目前已经有翻译了，你再点它一下呢，就可以取消翻译哦，所以现在又回到没有翻译的状态。同学们如果比较偏好快速键的话呢，你也可以使用 ALT 加 A 哦。ALT 加 A 呢，就是双语翻译的快速键哦。那当然，再按一次 ALT 加 A 就可以取消翻译了。我们再打开沉浸式功能进来看一下呢。同学们如果平常都很偏好某一个网站，希望打开这个网页呢就要自动翻译的话呢，你可以启用总是翻译该网站了，可以把它直接打开来。那以后我们到了这个网站之后呢，你就不用再去点旁边这个悬浮按钮，你只要一进来，它就会主动帮你翻译了。那另外呢，还有一个功能是呢，总是翻译日语的页面哦。如果你很常看某些语言的网页呢，你也可以把这个总是翻译日语的页面呢打开来。那这样子呢，未来你在看一些日语的网站呢，不管是这个网页或者是其他的日语网站，它都会主动的翻译哦。那再来呢，针对快速键的部分呢，同学们可以到下面这个选项的设定哦。进来之后呢，左边这里就有快速键，那同学们就可以在这里呢设定一些你惯用的快速键。好，我们刚刚所提到的这个 ALT 加 A 呢，就可以直接翻译哦。但是这个地方没有办法操作呢，是因为我们必须到扩充工具里面去操作。好，那同学们可以看到上面这个地方，它有提到，如果你想要管理快速键的话，你要从上方管理扩充功能这里进去哦。那我们就点这个前往设定。好，进来之后呢，找到沉浸式翻译的这个区域之后呢，在这里同学们就可以点这一支笔，然后你就可以设定你喜欢的快速键，例如 ALT 加 B 哦。那我现在如果改了 ALT 加 B 之后呢，我们再回来我们的网页哦。那这里我们如果 ALT 加 B，我们就可以直接把它取消翻译。那如果再一次就可以再进行翻译了。第二个呢，要来跟同学们介绍的是滑鼠悬停翻译哦。滑鼠悬停翻译呢，非常的简单。同学们如果觉得这样子全部一起翻译看起来有一点花的话呢，你希望有需要的时候再进行翻译。那这时候我们先来把这个翻译先拿掉。我们可以点右边的这个悬浮工具，看到绿色打勾，点一下取消就不会全文翻译咯。好，那我们现在是希望有需要的时候再进行翻译，所以我们再到功能设定里面进来。进来之后，我们把这个总是翻译该网站先拿掉，然后翻译日语网页也先拿掉。我们就先针对这个滑鼠指标经过，按了什么键再进行翻译哦。那你点这个下拉式箭头进来之后呢，就可以选择你偏好的快速键。目前预设呢是 Ctrl 键，那我就依照预设的方式哦。好，那我们就只要启用这个中间这一个，我们来试试看哦。我把我的滑鼠呢移到这个段落，然后呢 Ctrl 键按着。你就会发现呢，它就会针对这个段落进行翻译，那其他段落就没有。好，那当我在游标一样在这个地方一样Ctrl键点一下的时候，它就取消翻译了。
好，我们来看一下这里哦，这里一样，我游标停在这里，然后 Ctrl 键按一下，它就针对这个段落进行翻译。好，当我到这里一样要翻译 ，Ctrl 键按一下就可以翻译了。当你需要的时候再进行翻译，这个功能真的是很棒。接下来呢，要跟同学们介绍的是影片双语字幕翻译。不知道同学们有没有这个困扰？目前下面如果它有提供这一些西西字幕的时候，我们从旁边的齿轮进来。好，然后呢，在字幕这里，然后我们选择自动翻译，选择中文繁体的时候，你会发现呢，当我们在播放这个影片的时候呢，繁体字幕它并不会呈现哦。我们来试试看，有些时候它就会变成这样，它会在一开始的时候呢，出现一大堆的中文繁体，然后之后呢，这个字幕就会消失。对于简体中文就没有这个问题，不知道为什么 YouTube 也不愿意解决这个问题，已经持续好久一段时间了。后来使用了沉浸式翻译之后呢，就发现对于影片字幕的翻译非常的好，而且它对于繁体中文的翻译呢，整个用语呢也比较符合繁体中文的使用情境哦。好，同学们第一次使用呢，要到上方沉浸式翻译的功能进来哦。进来之后，我们一样到选项来设定哦。然后在左边呢，我们可以找到影片字幕。进来之后呢，这里有一个 YouTube 的专属设定哦。好，这里呢自动开启双语字幕呢，我们可以把它启用。这个双语字幕呢，不仅仅支援 YouTube， 像一些我们常用的影音平台呢，很多都是有支援的。再来，我们可以再往下面看呢，这里有一个影片字幕双语跟简译文设定哦。如果同学们只想要看到翻译之后的语言的话呢，我们可以在这边设定简译文。好了之后呢，我们再回到 YouTube。好，我们现在来播一小段，那同学们可以看到呢，现在就只剩下繁体中文的字幕了，这样看起来真的是很方便了，所以同学们一定要善加应用这一个功能哦。接下来呢是一个文本翻译的功能哦，我这边呢有一个 Word 的文件哦，我希望呢可以透过沉浸式翻译来帮我把这一份文件呢翻译成英文。好，我们来试试看，我们这边呢先用文字的方式来尝试看看，我把里面的字呢 Ctrl A、Ctrl C， 等一下呢我们再使用整个 Word 文件进行翻译哦。好，我们回到 Chrome 浏览器之后呢，一样点按上方的沉浸式翻译的功能。进来之后呢，在下面可以看到有一个文本翻译，好，我们点它一下。进来之后呢，我们可以把我们的文章贴进来哦。贴进来之后呢，目前它自动侦测左边是繁体中文，右边呢是你的目标语言哦。那这边我们就设定为英语。当我们设定好目标语言之后，你会发现呢，右边这一些翻译服务呢，已经开始帮我们进行翻译了。那 OpenAI 呢比较高阶，需要 Pro 的会员才能够使用哦。好，那我们现在免费的版本只能用到 Google 翻译。好，然后下面还有微软的 Bing 的翻译。Gemini 也是不能够使用 Cloud， 这些 AI 大语言模型呢，都必须要付费的会员才能够使用。那这个翻译有什么好处呢？同学们就可以比较看看哪一个翻译出来的效果呢，是比较接近你的需求的哦。同学们如果是希望整个文件进行翻译的话，而不是在右边翻译结果出来之后呢，再进行复制的话，那我们就可以选择上方这个翻译文件哦。目前有支援9种文件格式，那我们来试试看。点了翻译文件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打开文件。好，然后我们来找到我们的 Word 这一份档案哦。好，我们找到我们的 Word 文件，然后把它打开来。打开来之后呢，目前就已经上传上来了，然后立马就翻译好了耶，会不会太快了？上面是我们原本的中文，下面是英文的翻译。好，我觉得速度真的很快，然后上面就是我们可以选择的服务哦。再来呢，目标语言这边都可以切换，我们来改成日语看看。OK， 现在是日语，那我们再改回来英文。非常的快速，整个翻译的过程简直就是瞬间。好，然后呢，右边你也可以选择直译文或者是双语，然后非常的佛心，你直接可以绘出成 PDF 的档案。我们来绘出看看。好，那我们按下列印的按钮。OK，然后选择你要存放的位置哦。好，档名这里呢，我就打一个中英双语版本。OK，好，然后存档。存档之后，我们来打开看看。好，我们刚刚存好的档案在这里，我们把它打开来。哇，我觉得真的是非常的棒哦，格式、项目符号这一些都没有跑掉。关键的字呢，帮我们加粗体字，真的是非常的棒诶，我觉得完全免费，可以让我们进行翻译，还可以下载。
真的很推荐同学们使用哦。OK，再来呢，要跟同学们介绍的第5个功能呢是字幕翻译哦，这是 Miko 非常常用到的，它可以帮我们针对 HRT 的字幕档进行翻译哦。以前我们想要做双语字幕呢，可能要不停的转档，可能要把它转 Word，然后再进行翻译哦。现在完全不用，有了沉浸式翻译之后呢，我们一样点按沉浸式翻译的功能进来，然后选择左下方的 PDF 这一个翻译，好，点它一下。进来之后，我们要选择的是字幕文件。好，我们点它，点它之后呢，就可以上传我们的文件了。那我们先来让同学们看一下什么是 HRT 的字幕档。HRT 的字幕档呢，就像这样子，它会有个编号，然后时间戳，然后再字幕哦。好，所以它就是一个很正规的 HRT 的字幕档哦。好，那我们一样点按这个打开文件哦，把我们的字幕档案上传。OK， 好，然后左边呢是你要选择的服务哦，那我就一样选择 Google 服务。右边的语言呢，我就选择英文。OK，马上就翻译好了耶，真的很快速。我觉得它的翻译速度真的是有点让我吓到哦，非常的快速哦。好，接着我们来把它导出双语字幕，点它一下。OK，已经好了，下载下来了，我们来打开看看。好，上面第一句呢，就是我的原始的中文字幕，下面这个地方呢，就是英文，然后中文，这是翻译过的英文。好，它这样子呢，帮我们转档之后，我们也不知道它到底是不是真的可以变成双语字幕哦，所以我们来把它放到 YouTube 的影片来做测试。好，我来到了我的 YouTube 的后台之后呢，针对1127的这一部影片，我点编辑，目前字幕是繁体中文哦。好，我来把我们的双语字幕上传上来。好，我们来播几句看看。好，我们测试过之后呢，针对双语字幕在 YouTube 上面的套用是没有问题的哦。这个是字幕翻译的功能哦，有需要的同学呢，赶紧学起来哦。接下来要介绍的第6个功能呢是 PDF 翻译哦。我们很多文件呢是 PDF 的文件，那这时候我们如果想要让它有各国的语言版本的话呢，我们也可以使用沉浸式翻译来帮忙哦。现在这一份 PDF 的文件呢，我希望可以把它翻译成日文的格式哦。那我们来试试看。好，我们现在一样点按沉浸式翻译的功能，然后一样选择这个 PDF。右边这个 PDF Pro 呢是会员才能够使用的，它可以针对一些比较复杂的 PDF 文件进行翻译哦。好，那我们点按左边的 PDF，点进来之后呢，我们就直接打开文件哦。然后选择我们这个要翻译成日文的这个 PDF 文件，好，然后开启。好，左边呢是我们的 PDF 文件，然后右边我们的目标语言呢想要日语。翻译好了之后，我们发现右边有一点点超过一点点哦，我们来试试看用上方的控制样式哦。好，进来之后呢，我们让它缩放呢稍微小一点点哦。进来之后，我们调整译文的文字缩放比例哦，它稍微小一点点的。好，那这边呢，如果还有超过，可能要手动稍微拉进来一点点哦。有些地方可能需要一点微调。OK，好了之后呢，我们来点按上方这个翻译全部并下载。然后进来之后呢，同学们是要双语下载还是仅译文的部分？那我现在希望只要下载日文的版本。好，然后你存下来之后呢，希望大家能够拷贝上面的文字呢，还是不能拷贝？那我们现在选择图片版本，图片版本就是代表它是扫描过的那种感觉，就是你没有办法呢去框选文字，然后进行复制哦。那你如果选择印表机定存成 PDF 的话，它就不是图片式的，就可以圈选范围去进行复制哦。那我们比较严谨一点，我们选择左边这一个好了，保存为图片版的 PDF。OK，已经下载下来了，我们来打开看看。好，看起来是排版还蛮工整的。那我们现在如果想要去把它圈选范围进行复制，都是没办法的，因为它已经变成图片了。接下来呢，要来跟同学们介绍的第7个功能呢，是输入框增强的功能。我们知道呢，在使用大语言模型，在下 prompt 的时候呢，都比较建议使用英文的 prompt 来输入哦。我们常常需要使用翻译工具呢，先输入好中文，然后再翻译成英文。当我们有了沉浸式翻译之后呢，当我们输入中文的时候呢，瞬间就可以转换为英文了，再也不需要使用其他的工具来辅助了。例如呢，我在 Gemini 底下呢，当我在询问框这个地方输入了中文字之后呢，我只要敲3下空白键，它就会帮我转换成为英文了。那在一些 AI 生图的工具的部分也是一样，像我现在来到了 Leonardo AI 生图的工具哦，
然后呢，在这个工具上面呢，它是没有办法使用 Google 翻译去翻译成中文的。我现在是英文，想要翻译成中文，它根本就不会理我。所以在很多的 AI 生图工具上面呢，还有很多的国外的网站呢，使用 Google 翻译是翻译不了的。但是我们只要使用这个沉浸式翻译，我们在右边点按这个粉红色的悬浮功能按钮，点中 A，点了这个中 A 之后，你就会发现它就可以帮你针对整个页面的功能呢进行中文翻译哦。然后不只是页面可以帮我们进行翻译哦，当我们在提示框这个地方输入好我们的中文 prompt 之后呢，一样敲3下空白键，它就帮我们翻译成英文了，是不是非常的神奇呢？我觉得这简直就是魔法，这个功能真的好方便哦。好，那我们要启用这个功能呢，一样要到沉浸式翻译。好，点进来之后呢，在选项再点进来。进来之后呢，在左边的输入框增强，好，然后我们就要启用，这里就要选择启用。那启用之后呢，你可以设定你的目标语言，如果你有开通会员的话，你就可以使用这些大语言模型了。下面这个地方呢，触发的方式呢，同学们也可以去修改哦。那我这边就选择一样，3下空白键是比较直觉的。平常同学们如果在 Google 上面搜寻任何字串也是一样，例如这边我们想要搜寻电子书好了。好，那一样空白键3下，它一样可以帮我们转换成英文了，所以同学们这些功能呢都可以善加应用。接下来呢，要跟同学们介绍网页快照的功能哦。同学们如果有需要常常使用网页长截图的功能的话呢，那这个功能也很适合大家来使用哦。现在呢，我一样来到了这个日文的 Note 网页哦，然后这篇文章我觉得很不错。可是呢，是日文的，我又怕分享出去呢，大家看不懂哦，所以这个时候呢，我就可以把它进行全文翻译。好，我们来点右边的这个悬浮工具，我们来做一个全文翻译。好，翻译好了之后，我们来检查一下哦，每一段呢都有中文翻译。OK，那这样是没有问题了。我想要把这个网页呢分享出去，所以我只要点按我们上方的这一个沉浸式翻译底下最上面的这一个生成网页快照，点它一下。很快它帮我们拉出一个分页哦，然后这个分页就是快照的分页，你就可以进行分享。来，我们来看一下它提供的这一些内容。OK，没有问题。好，拿好了之后，我们就可以点上面这个分享。点了分享之后呢，会产生连结哦。好，那我们现在就可以把这个连结复制下来。好，复制好了之后呢，我们来一个无痕哦。点了无痕之后呢，我们就把这个网址贴上去。OK，所以收到的人就可以看到整个翻译过的整个网页的样貌哦。我觉得这快照功能，同学们真的可以善加应用哦，对于长截图很方便哦。好，最后呢，来跟同学们介绍如何安装沉浸式翻译哦。同学们到影片下方资讯栏里面可以找到安装的连结。我们来到了沉浸式网页的官网之后呢，在左上方点按下载，点了之后呢，同学可以依照自己所使用的浏览器进行安装。那我现在所使用的是 Chrome 浏览器，所以我点按 Chrome。好，点进来之后，我们可以看到目前的使用者真的是非常的多，评分也是蛮高的。好，然后我们在右边可以点按加到 Chrome，然后我们再点按新增扩充功能。好，点进来之后，我们就先做一些基本的设定哦。这边他问我们母语使用什么，那我们就选择繁体中文，然后再点按继续。接着呢，我们可以把沉浸式翻译呢固定在我们的视窗上面，所以我们可以点按上方的这个按钮扩充功能，点它之后呢，找到沉浸式翻译，然后把这个图钉点一下，点一下呢就可以固定在这里了。那同学们就可以像刚刚 Miko 示范的一样，非常方便的使用哦。OK，那我们再点按继续。点按继续之后呢，有些引导的教学，那这些呢 Miko 在影片上面都有提到，同学们下载安装之后呢，就可以开始体验咯。今天的影片呢，不知不觉呢就介绍了非常的长哦，所以呢，整个抽奖的活动呢，Miko 就放在影片下方资讯栏里面，欢迎同学们踊跃来参加抽奖。那今天的影片呢，就跟同学们介绍到这里，那我们就下部影片见，拜拜。